但推着婴儿车来到 KTV 门口，他先东张西望，看似正在等人，接着一边滑手机一边把车缓缓往前推到骑楼底下。令人惊讶的是，他接下来竟然转身就走，过程中头也不回，接着上车离开，而且这一走就再也没回来。大半夜时间，一个月大的男婴就被丢弃在 KTV 的门口。不过这也是台北市东区人来人往，竟然出现弃婴。那警方调查后发现，遗弃男婴的就是他的父亲。可怜男婴被亲生父亲丢包，发生在20号晚上11点。多 KTV 员工发现门口名男婴被放在娃娃车上超过了半个小时，先找了一大圈都没有家人出现，只好紧急报警再送医。幸好男婴身体状况没有大碍，警方调用监视器找人联系上父亲，但他竟然否认弃婴，狡辩说是要把孩子交给正在楼上欢唱的男婴母亲。有点震惊，就是怎么会有人把小孩放在这边，而这小孩没有行为能力，你把他丢在这里其实蛮危险的。这个发生在台北市是真的还不太能够接受，因为可能爸爸妈妈的教育素养应该不会做这样的事情。警方接获报案赶到 KTV 找人，不过并没有找到男婴母亲，只好以车追人，先把父亲约谈到案。今廖姓男子他是驾驶自小客车将婴儿弃置在忠孝东路四段的骑楼，经由社工评估后婴儿暂时交给廖男的父母带返家抚养，廖男暂时不可以跟小孩接触。警方调查后发现，这对父母年仅24岁，双方没有婚姻关系。事后，男婴阿公阿嬷到派出所把人接回照顾。至于狠心弃婴的父亲，不负责任行为引发社会挞伐，警方也将依照遗弃罪将他函送法办。《镜新闻》胡克强、吴允谦台北采访报道。